这次是熬了一锅萝卜水，多喝水。这个都是萝卜皮熬出来的。还要蒸了一个橙子。坚持，加油！闭窗思过，晒晒太阳。一锅子烧个萝卜烧排骨，这个锅子烧个萝卜皮熬汤。橙子蒸了25分钟，可以吃了。剪开，喊我老公一人一半。萝卜汤又倒出来了，一定要逼自己多吃水，多吃水，吃不下也要吃。天空好美，我们要去的桂花园，腊梅又开了。感恩第二天给自己炖点，一个甜的，一个咸的，蒸了20分钟，可以开吃了。我可能就是吃了这个，所以喉咙不是很痛。把花椒剪掉，分一半给我老伴。让它预防为主。小盒里面都是冰冻，看一下。我在晒太阳，晒此冰冻。阳的第3天，天天都吃这个。今天我把它分开的蒸了，看一下。这个是咸的，这个是甜的。又是一碗，不能懒，喉咙都哑掉了，多吃一点。